要最好跟别人讲讲一点。欢迎咱五千岁姓家的林先生、先生吼，先生、先生，来时阵，好辛苦，真辛苦了。啊，大姐吼，你来饮水嘛？好。你爸讲的。请听驾鹤百千水秀，五千水性感，与您同欢有能。同欢有能。以前有五千岁的在天王自在树风偶然哦，咱五千岁红人多下地主可能会使平安顺时哦，啊，会使来庇护五千岁红人，会使因为精神哦，啊，现在再来保平安哦，啊，地主进入，今年走，再来祝吉。